我们要介绍电子剩下的部分。好，电子剩下的部分就是我转轴插进去之后，我会有两个东西加在这个换相片上面，压在换相片上面，然后把电拉出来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就叫电刷。好，那电刷是固定的还是旋转的呢？固定的，很好，电刷是固定的。好，那电刷是固定的，是我们电部的另外一个部分哦，所以电刷也是电部。电刷，好的，电刷也会是电部。那我转轴如何固定在我的电梳里面呢？它会由前后什么东西把它撑起来呢？它会有前后的什么呢？这个叫做轴承，我把它撑起来。好，所以我转轴电子的部分，再加这两个东西上去，哪两个东西呢？就是电刷跟轴承。那我们的电子大概就差不多这样子。那还有一些比较细的，有什么？中间极。好，最后一个中间极。那我们后面会再讲，后面会再讲。那我们电子大概就介绍到这边。